本次再和大家分享一个图片处理软件。这个软件可以将图片根据描述词内容重新生成为另一张图片，就像 PSP 图一样，修改内容完全根据你的提示词要求来进行修改，处理结果非常的精准，操作非常简单。我制作了最新版免安装一键启动整合包。首先将网盘内的软件压缩包下载到本地电脑上，然后解压出来，再双击这个启动，双击它。第一次启动的时候会下载模型文件，模型总共大约40G 左右。你使用的时候需要看好你这个硬盘容量是不是够，需要预留至少40G 的空间。模型文件是从魔塔上下载的，理论上速度应该是会很快的，我这里都能达到990多，接近满带宽下载了，所以说这个速度一般很快，不会等待太长时间。模型我已经下载完成了，这里就不再重复下载了。软件启动的时候需要载入模型，这个需要耐心等待一下，一般时间不会太长。模型载入完成之后呢，就会自动打开 Web UI 界面。界面上参数大部分保持默认就可以了。首先在这里上传一张图片，我们先以下面这些示例素材，我们快速演示一下。为了节省时间，我们把这些参数我都先调小一下，然后速度快一点。点击按钮生成。使用这个软件的话，你英伟达显卡你至少需要在9G 以上。这个软件的话，它占用显存大约在8.5G， 再加上你其他软件占用的显存的话，最好是在9G 以上。好了，这里处理完成了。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示例素材，这里上传的这一个图片，首先在这里上传一张图片，然后在这里输入描述词，就是你想怎么修改这个图片的这个描述词，最好要用英文输入。英文不好的话，你可以把它放到翻译里面，然后来翻译一下。这个提示词在这个女人头上加一顶渔夫帽，提示词就是这个。负面提示词的话，这个你保持默认就可以了。原图片是这样的，提示词要求加一个渔夫帽，然后结果就是这样的。这个帽子加上去之后处理的还是挺自然的，基本上没有什么违和感。我们再换一下这个素材试试看看，它这个是让它笑，提示词让它笑起来。我们再运行一下试试看看。好了，处理完成了。提示词让这个男人笑起来，然后结果的话就是让这个男人表情就是笑起来的。你可以点击这个下载按钮下载图片，你也可以到这个软件项目文件夹之内的这个输出目录里面，可以看到这些处理结果。下面这些参数呢，大部分保持默认就可以了。比如说有一些呢，这个推理步数，如果你电脑配置比较低的话，你可以降低这个推理步数，时间会短一些，就是速度会快一些。还有下面这个模型调度器呢，你选下面这个速度可能会更快一些，保持默认也可以。还有这个是生成多少张图片，如果你的要求比较复杂，而且要求比较高的话，可能一张图片达不到你的效果，你可以在这里多生成几张图片，一次多出几个结果，然后你可以有的选择。不过这样的话呢，那对你电脑配置要求也越高，时间也会越长。还有下面这个是图片的最大尺寸，就是说你这里上传的图片边长最长不要超过2048，这个你要注意。如果你上传4K 图片的话，它就超出这个了，可能就是处理不了。如果你没有 Windows 电脑，也没有高配英伟达显卡的话，你还想使用这个软件的话，可以使用我制作的在线一键启动云镜像，对本地电脑没有任何配置要求。首先要复制这个镜像链接，然后在浏览器地址栏里打开，点击这里使用该镜像创建实例。如果你还没有账号的话，你直接注册一个就可以了，新用户送10元的算力金。这里 GPU 型号的话，大于8G 的就可以，你可以选择这个3080 Ti， 这个速度可能慢一点。如果你想处理的速度快一点的话，你可以选择这个3090或者是40系、50系，
我们以这个40系为例演示一下，选择这个 GPU 型号，然后下面点击立即部署。服务器需要一定的初始化时间，这里需要稍微等待一下。等到它这里显示运行中之后呢，你再继续等待1到2分钟，继续等它初始化。因为软件模型比较大，它载入时间比较长，所以你需要多等一会儿。等到1-2分钟之后呢，你再点击这个外部源按钮，点击它，然后就可以直接打开这个操作界面了。这个就是云端的操作界面。使用方法的话和本地是一样的，在这里上传图片，我们以这张图片为例，把图片拖进来。我们这里描述词写将人的衣服换成蓝色碎花连衣裙，我们用这个描述词来生成看一下，然后下面点击生成按钮，处理完成了。这里处理结果，这个人物图片衣服就被换成了我们说的碎花连衣裙，这个其他整体都是保持不变的，只是修改了人物服装部分。我们再试一下这张图片，这张图片是人物把胳膊伸开的，我们让人物把胳膊放下，人物胳膊自然下垂，自然放下，输入进来，然后点击生成。处理完成了，人物胳膊姿势是放下了，但是它这个人物外貌给发生变化了。我们调大一下这个图片的引导系数看看，我们重新生成一下，这个人物样貌还是不一样，应该是这个人的脸面积太小了，整体衣服这个姿势是对的，但是就是这个脸的问题。这个使用建议里面有一项就是使用更大尺寸的图像，人物在画面中占比应该要大，就是说这个人物在这个图片中占比太小的话，它可能识别的就不是太明显，然后处理的话就效果就会发生变化。这个应该是人脸面积太小了，所以说你们在用的时候要注意这个问题。我们用这个试试，这个图片描述也是抬起胳膊，我们再处理一下看看。处理完成了，这个效果就是比较好，人物姿势也是对的，让他把手举起来，这个手就举起来了，而且这个脸也和原来这个脸是一样的，这个整体效果要比刚才那个好一些。应该主要就是因为这个图片中人物的面部面积太小了，所以说软件识别起来就有一些效果不太理想，所以说要增大人物在图片中的面积比例。图片处理完成之后呢，你可以点击这个下载按钮直接下载图片，你也可以到服务器里面统一下载，在这个镜像列表里面点击这个按钮，打开服务器这个文件夹列表，再打开这个文件夹，就和本地的那个输出目录是一样的，双击打开它就可以看到这些处理结果。你可以选中这些处理结果，然后统一进行下载。大体效果就是这样的了，大家有需要的话可以自己去下载测试一下。